香港工商專業協進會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69周年暨成立13周年歌舞宴會，日前在尖沙咀南洋中心百樂門宴會廳舉行。保安局局長李家超抗禮，中聯辦協調部部長沈聰、九龍工作部副部長黃小玲、九龍城區議會主席潘國華、區議員謝巧玲等應邀主禮，同該會主席朱蓮芬同埋一眾首長彭曉明、徐美雲抗禮，胡寶林、林雪梅等工商界翹楚共聚一堂。朱蓮芬在致辭中表示，在即將到來的中秋節之際，慶祝新中國成立69周年，同時都慶祝該會成立13周年，可謂喜事重重，值得高興。最重要的是，國家在前進的道路上不忘初心之餘，都不忘香港的同胞，每年都有很多政策促進香港發展。大家呢都知道，我們國家成立了69年，在中國共產黨領導下，風雨兼程69年的大家人民共同努力，我們的國家一日呢千里翻天覆地這樣進步。最重要呢，我們國家的進步不忘初心之餘，還不忘我們香港的同胞，每一次每一年都有很多政策是惠及我們香港。李家超表示，祖國在改革開放40周年以來取得的偉大成績，已經讓中國成為世界上實力超群的強國，人民安居樂業。最重要的是，國家正在推動粵港澳大灣區的建設，港深港高鐵和港珠澳大橋即將通車，這些都將會令香港更好地融入國家發展。上個月，李家超率領五大紀律部隊組成的交流團訪京，受到韓正副總理接見和高度稱讚。對此，李家超表示，對於交流團獲韓正副總理接見感到十分光榮。第一，可以見到韓正副總理親身聽到他的講話，亦都在各方面去肯定保安局和紀律部隊的工作，令到我們在這方面的士氣是大增。我們非常多謝韓副總理的，但是我覺得是作為我們特區的不同單位，在我們確保香港成為繼續成為世界上最安全城市之一，我們是責無旁貸，這個是我們的責任來的。所以無論如何，我們都會是確守崗位。當然得到副總理的認同，我們是非常感激，也都非常鼓舞的。當晚，海南社團總會文藝隊、海天藝術學院等藝術團體還帶來豐富的歌舞表演，贏得大家的陣陣掌聲，將全場氣氛推向高潮。